看完这个视频，告诉你修变速箱为啥要找专业的。秦80啊，跑了26万公里，是从有名的专科院转院到咱们这儿了。这大哥到店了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兄弟，我这车变速箱响，变速箱坏了，人家都上架都确定完了，你修吧。”起来人就走了。咱们来试一下吧，他这响啊，可神奇了。他这个车啊，跑到10码以上就犯病，听着吗？呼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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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的就响。听着也不像是变速箱的响。是这个轴承响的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出来啊？能听到这个呼呼的响，咔啦咔啦的。现在啊，这2个新的轴承已经装上去了，这是换下的2个旧的。我们再来听一下，还有没有那个响声？再快点儿！这边已经彻底的一点动静没有啊！再听这边，这好像有点响。这个是正常的，这是里面这个齿轮工作的声音，这个是电机在转，正常的。现在结案了，就这个轴承坏了。那它是误诊了吗？这个我不知道，你们说吧。